就是有点冷。哦，冷啊，那我不冷，我的衣服给你。谢谢。你跟云长在一起，怎么老吵架呀？因为他总找我麻烦。 说不定是他喜欢你呢，女人喜欢一个男人的时候，就是喜欢找他麻烦。得了吧，还喜欢我？他不把我撵回去就不错了。怎么会有这种胡风？不知道啊，一会儿等雨停了抓一只回去。老爷，通过长期认真的仔细调查呢，我发现这个木星辰啊，他就是个疯疯癫癫的兽医，他除了会画什么什么什么长牙的花、长脚的草、花里胡哨的大蜜蜂，还有个咬人的重来防贼，他要留在咱们医馆啊，早晚得出事儿。 行了，我知道了，你先下去吧。啊，是老爷。好，抓药。好，您把伤口看一下。这是我。你们总算回来了，弄到药了吗？弄到了，而且你说巧不巧，卖药的那个老头就是大黄的父亲。啊！是吗？ 爹，他回来了。对，哎，我好几个月都没见他了，我回去看看。哎，你不用去了，他说他明天就得走。嗯，啊，老太太怎么样？老太太已经好多了，就是消炎药刚好用完了，你们回来的正正好。你看这里，哦，抬脚。知道了，嗯，这个药不够了。慢点，我待会儿去换。 这些都记住了，嗯，你们不用扶我，好好好，我自己来，我自己来啊！我的腿好了，我的腿好了，哎，我的腿全好了，哎呦，谢谢你们啊！太好了，您的腿好了，阿瑶，我们的中西合并治疗法起效果了。 这次要多亏星辰啊，要不是他陪我去采药，都不知道什么时候能救好老太太呢。没有，主要是云长手术做得好，你药调得好，我只是帮你们打打下手。哦哟，现在都会谦虚了，啊，不得了啊！<笑>云长，你怎么来了？还不是来看你啊。
吵架，烦死了。叶大夫，楚大夫，翠花，来，叶大夫，拿着，你们拿着啊！郭大姨妈能好得这么快，是啊，多亏了你们了。哎呦，是啊，没想到你们还真有两下子。以后啊，我让我们村所有人都来你们医馆看病。对，都来看病。行了，赶紧扶老太太回去休息吧啊！谢谢你们，谢谢。慢走啊，谢谢啊，好好休息。哎，好，慢走啊，慢走，谢谢，慢走，好好休息啊，慢点啊，谢谢啊，好。谢谢，谢谢啊！云城，这可是你回来的第一面锦旗，我来把它挂起来吧。我来，哎，我来吧，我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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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是客人吗？我来，我就要来，我来。